随着我们的圣诞进行了感人提供，我们呢今天也用最棒的造庆雅行，今天祈求咱的天地高金雄满目该兴起，同时呢也恭祝本次我们的百年首巡三神同齐，赐财天福。在此呢也感谢我们的中和寿正宫最公晚会以及供应着咱的北港调天宫天上圣庙，北港不地宫天官母在行，港喜港好也保佑呢我们现场的所有的好朋友，咱的罗华众生心得主，大家都会让富贵平安。那么今天也非常感谢我们所有的功德。